情的开端往往小秋，小关你放心，我一定会把你救回来的。我一定会把你救回来。我一定会把你救回来。叔叔，你一定有办法的，对不对？现在唯一的办法就是带他回猫星。回，我我们现在就回。 他现在走不了，还没完成猫的报恩，他没办法离开。我们来。还念咒语。咒、嗯、语？嗯，就是对着葡萄藤许愿，这样它就能带着我们的愿望长得更快。我希望迟言能忘掉。 以前一切不开心的事，还有，我会一直一直在池岩身边。我们彻底忘记过去不开心的事吧，池岩以后有我在你身边呀、啊。 我的愿望，愿望，愿望我愿，赤云我的愿，你知道愿望实现了的后果吗？不管后果是什么，只要能救小秋，我都愿意。 小肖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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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快快！小肖，小肖，小肖，怎么样啊？迟燕，哎，让他休息一下。 许愿了。我从来不曾祈求过什么，但这次，我发自内心的许愿，祈求小秋可以平安醒来。